跳起舞来，你没看错，他就是电影《卡诺》的男主角曹佑宁。这么认真练舞，原来是为了7月19号台北电影奖的演出做准备。出身的曹佑宁第一次在镜头前跳舞，看起来有点害羞，虽然有时候跟不上拍子，动作不太协调，但依旧超认真。第一次练舞很紧张啦，然后当然因为我自己肢体有点不协调啊，然后就觉得蛮新鲜的。即将站上台北电影奖的大舞台，让曹佑宁好紧张，不仅到舞蹈教室和老师一对一练习，就连在宿舍也是抓紧时间练舞。因为有音乐嘛，然后就自己回去对着镜子啊，或者是叫同学帮我录个影，然后看一下自己跳得怎么样。所以你有表演过给同学看？就是有跳给他们看过，这样。觉得就是我动作可能不够大吧，有点奇怪。这么努力，真希望能有最完美的演出。想看到曹佑宁的舞蹈处女秀吗？就别忘了锁定台北电影奖的颁奖典礼哦。